自2024年10月初10，每日圣安宫读经，邪恶无下限。圣经做来听读，耶利米书19章第19、20章第6节。上主安尼讲：你着去甲烧毁人要毁办，搁带人民中间的长老甲祭司中间受尊重的，过哈尼西门，去希伦主山谷，伫遐宣布我吩咐你的话，讲犹大君王甲耶路撒冷的居民，着听上主的话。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看咧，我要降灾祸伫即个所在，互听到的人拢惊一条。因为因甲因的列祖以及犹大君王拢气杀我，甲因毋捌的神明烧香，互即个所在变做外邦人的地，一世界拢是无辜的人的血。因搁为着巴力去山头坛，将因的囝儿做烧化祭献互巴力。我毋捌命令因做即款代志，毋捌提起，连想都毋捌想过。恁着知，时日一个到，即个所在袂阁叫做多菲德，也是希伦主山谷，要叫做杜撒的山谷。上主安尼宣告：我要伫遮互犹大甲耶路撒冷人民的计谋落空，嘛要互因的对敌赚赢，互因死伫孝顺因性命的人的手。因的尸体为诚侪空中的飞鸟，甲地上的野兽会食物。我要互即个城诚侪通行兄，互人耻笑的对象。对遮经过的人，会因为因所拄着的灾祸着惊，甲因耻笑。对敌就是孝顺因性命的人，会来包围即个城，甲因逼甲因着食家己的囝、查某囝以及因的朋友的肉。你讲煞着甲迄个非凡识破，互甲你做伙去的人亲目看着。搁甲因讲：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讲：我要拍即个城甲遮的人民，亲像甲烧毁人的飞器识破，破甲袂保值。人要伫多菲德埋葬死人，大家无所在通台。上主讲：我要安尼对待即个所在甲遮的居民，互即个城甲多菲德共款。耶路撒冷的厝以及犹大君王的宫殿，嘛会甲多菲德共款受拍拉惨，因为因伫厝顶甲天顶的万象烧香，向别个神明献奠酒祭。耶利米对上主找伊去传达命令的多菲德倒来，徛伫上主圣殿的埕，对人民讲：上主万军的统帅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看咧，我要降灾祸互即个城甲伊周围的城镇，因为遐的居民硬心固执，毋肯听我的话。上主圣殿的总管音麦的囝祭司巴西互尼听到先知耶利米讲的话，就拍伊，搁用叉弓甲伊扣伫圣殿北边的便雅悯门。第二日，巴西互尼才将先知耶利米放开。耶利米对伊讲：上主无要搁叫你做巴西互尼，要甲你叫做马哥尼米撒别。
上主讲：我要互你甲你诶朋友拢着惊，你要亲目看着因，互对敌杀死。我要将犹太人交伫巴比伦王诶手，伊要甲因掠去巴比伦，也是用刀甲因杀死。我嘛要将即个城所有诶财物，就是恁劳苦得到诶，甲宝贵诶物件，以及犹太列王诶宝贝，拢交互对敌。因要将所有一切拢抢去，带去巴比伦。巴西互你甲你家内所有人，拢会受掠去巴比伦。你甲所有听你讲假有言诶朋友，拢会死伫遐，待伫遐。邪恶无下限。过去，先知耶利米为着同胞诶罪感觉悲伤，因为整个国家偏离信仰陷入危机，互袂少人受苦。伊恳切呼吁各领域诶领袖应该悔改，却无人甲这沉重诶呼吁看在眼内。耶利米也向上主哀求，望伊会当搁再宽容。上主却已经定义要废除。伫这过程中，身为先知诶耶利米内心非常纠结，若像行伫罡粟顶面，左右为难。伫即条路顶面，耶利米无同行诶朋友，也无掌声甲仰慕，只有独自一个人。这拄好是发出公义之声诶先知所面临诶真实处境。目屎已经干诶耶利米，在对悲伤中起身，照上主诶指示，买一个飞盘，行过舍菲亚门，前往希伦祖国。遐距离耶路撒冷王宫甲圣殿无偌远，也是几位犹太君王，亲像亚哈斯、马西等，用极无人道诶方式，甲囝儿女当作是祭物，献互外邦神明诶所在。因安尼做，干那为着要追求个人欲望甲名声，含迄荒谬甲上主心意背道而驰诶平安。这个无下限诶邪恶行为，互上主深感不可思议。当耶利米行到希伦祖国，就宣布上主特别审判。迄恐怖诶景象，比过往外邦人受诶审判还搁较可怕。因为上互上主心痛诶，毋是别人，是明知上帝心意，却刻意忽略诶上主子民以色列人。耶利米所道出诶审判景象，搁较显出耶路撒冷城人民诶道德沦丧。伫敌人围城到底粮食断绝，因竟然食袂落厝边甲家己亲生儿女诶肉。耶利米话讲煞，随时削迄角迄个象征以色列诶飞盘，顿时碎片满地，表示国家已经无修复诶可能，唯有培出甲拆毁、破坏甲推翻重建甲财政。迄时担任圣殿总监诶巴西胡尼，伊名诶字义是自由，实际上却受权力甲利益捆绑，完全拒绝公义诶谏言。当伊听完耶利米诶话，就伫众人诶面前抹拍耶利米，搁甲伊囚禁。2024年3月，中国国民党甲民众党立委联手伫立法院提出国会改革法案和华东交通三法等有争议诶法案，
因为若八两党伫法案讨论顶面无符合程序正义，法条内容也互人民安全有暴露伫风险的疑虑。人民因为安尼发起青鸟运动，反对国会滥权。不过，两党无视民意，5月底以人力优势3通过藐视国会罪等法条。这种以民主方式破坏民主精神的做法，差不多和当当时的以色列人无两样。因认为只要下伫法条规定，就表示圣洁，通得救。做是安尼的思维，却是互因性命朽烂的根源。但愿咱的性命，毋是为着追求表面功夫，是伫每一个此时此刻，拢明白上主的提醒。默想，审视家己当前的灵修方式甲心态，有倒位需要修正。审视家己当前的灵修方式甲心态，有倒位需要修正。咱来祈祷，至圣的上主，愿你互我的心意时时更新，愿你光照我的盲点，互我用谦卑的心态追求公义甲怜悯。愿你赐平安，互所有真诚找求你心意的人。奉主耶稣的圣名求，阿们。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